天使朝拜他，齐声欢呼说：“看他王国的名号，万世无疆。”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，阿们。愿天父的慈爱、基督的圣宠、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，与你的心灵同在。大家早安，神父早安。犹太人，他们来到福地，他们收到了在福地，在迦南地原住民族的影响，有很多很多的方面影响了他们的生活。那最大的影响是因为他们在旷野是有一个只有一个人带领着他们，就是美色，其他的就是帮助亚兰帮助他，但是主要的是美色。到了福地，他们对领导者就有很多很多的不同的意见，到最后他们受到了当地的影响，因为他们有他们的国王，他们就求向撒母耳求，给我们一个君王吧，像其他的民族一样。所以他们受到了其他的民族的影响。那撒母耳把这件事情带到天主，天主说那就听他们吧，给他们一个君王吧，他们不是反对你，他们所反对的是我，本来是天主当作他们的君王，透过民长带领着以色列人，但是现在呢，他们要一个国王。那天主也透过撒母耳提醒他们，你们有了国王以后，你们会是怎么样？你们会变成奴仆，你们会像在埃及一样的成为奴隶。但是虽然他们听到了这样，他们还是求我们一定要有国王不可。到最后天主就允许他们有一个国王。现在我们大家认罪，准备我们的心参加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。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私言行为上的过失，我罪，我的重罪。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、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，我们的天主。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，赦免我们的罪，使我们得到永生。阿们。上主求你垂怜，圣母求你垂怜，基督求你垂怜，基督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。请大家祈祷。天主，求你以无限的慈爱呼应你子民的祈求和愿望，使我们看清当今的职务，并赐给我们善尽职务的能力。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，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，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望。阿们。攻读撒母耳记上。那时候以色列众长老联合起来往拉玛去见撒母耳，对他说：你看你已经老了，你的儿子们不走你所走的路，如今请你给我们立一位君王治理我们，如同其他的国家一样。撒母耳听到他们要求说请给我们立一位君王治理我们，很不高兴，便去祈求上主。上主对撒母耳说：凡民众向你所说的话，你都要顺从，因为他们不是抛弃你，而是抛弃我做他们的君王。撒母耳把上主的话一切话转告给那向他要求君王的人民，说：那要统治你们的君王所享有的权力是，他要征用你们的儿子去充当车夫、马夫、
在他的车前奔走，委派他们去做千夫长、百夫长、五十夫长，令他们替他耕种田地，替他收割庄稼，替他制造作战的武器和战车的用具，要征用你们的女儿，为他配置香料、烹调食物，要把你们最好的庄田、葡萄园和橄榄林赐给他的臣仆，征收你们的庄田和葡萄园出产的十分之一，赐给他的宦官和臣仆，使用你们的仆婢和你们最好的牛驴替他工作，征收你们的羊群的十分之一，至于你们自己，还要做他的奴隶。到那一天，你们必要因你们所选的君王发出哀嚎，但那一天上主也将不理你们。但是人民不愿听萨姆的话，反而对他说，不，我们非要一位君王管理我们不可，我们也要像一般国家一样，由我们的君王来治理我们，率领我们出征作战。撒母耳听见百姓所说的这一切话，就转告给上主听。上主对撒母耳说，你听他们的话，给他们一位君王吧。上主的圣言。感谢天主。我要永远歌颂上主的仁慈。我要永远歌颂上主的仁慈。上主向你欢唱的百姓真有福气，因为他们将生活在你慈爱的春晖里，他们因你的名整日欢天喜地，你的正义使他们扬眉吐气。我要永远歌颂上主的仁慈，因为你是他们赖以夸耀的神力，你厚爱我们，我们才能崭露头角。上主是我们的保障，以色列的圣者是我们的君王。我要永远歌颂上主的仁慈。哈利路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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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利路亚。耶路撒冷，你要赞颂上主，他向大地发出自己的谕旨。哈利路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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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利路亚。愿主与你们同在，与你的心灵同在。恭读圣马尔谷福音。主愿光荣归于你。过了几天，耶稣又进了科瓦翁，大家听说他在屋子里，就有许多人聚集起来，甚至连门前也不能再容纳了。他就给他们讲道，那时有人带着一个摊子到他这里来，有四个人抬着，因为人太急不能送到他面前，就对着耶稣所在的地方拆开了房顶，拆船之后把船坠下去，摊子在上面躺着。耶稣看见他们的信心，就对摊子说，孩子，你的罪赦了。当时有几个经师坐在那里，心里存惰说，这个人怎么这样说话呢？他说了亵渎的话，
除了一个天主以外，谁能赦罪呢？耶稣凭自己的神力，立刻认透了他们心中的思想，就对他们说：“你们心中为什么这样蠢惰呢？哪一样比较容易呢？”对摊子说：“你的罪赦了。”或是说：“起来，拿你的船走。”但是为了使你们知道人子在世上有赦罪的权柄，就对摊子说：“我给你说，起来，拿起你的船，回家去吧。”那人就起来，立刻拿起船来，当着众人的面走出去了。众人大为惊愕，光荣天主说：“我们从来没有看见过这样的事。”上主的圣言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大家平安。神平安。我们在神学院，福大神学院读书的时候，有一天我们去拜访，应该是在台中的庙。那我们到这个庙的时候，有一个地方在哪里，就人就排队。我们看到有一个人，他头啊，他的那个脸都被蒙蔽了，在旁边还有另外一个人，有一个桌子，他的手就放在桌子上，以后呢就开始动，在旁边的就念：“哦，神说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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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什么的。”以后呢，他的手开始在动。以后呢，他再说神说什么什么什么的。这种事情的确是宗教的部分，为他们来说这个是他们的宗教，但是为我们来说这个不是福音，不是好消息。有一次我还是修士，参加我们教会，就是在台南，我那时在高雄，在台南有举办一个神圣复兴运动一个祈祷会，我就参加。我参加了以后，就在那边有复熟的那个仪式，我就跪下，那他们就开始啦啦啦啦啦，就开始祈祷。那祈祷了，有很多很多人就倒了，我没有倒。那时候我看到了有很多大学生，他们一看到了我，他们知道了这个修士，他是修士，好，他们就来给我祈祷，祈祷祈祷。那祈祷我没有倒，这个人跑出去拉了一些人给我祈祷，祈祷了也还是一样。我到后来我发现，我在我的身边都一大那个大学生就在为我们祈祷，那不同的那个声音啦啦啦啦啦啦什么的在那边为我祈祷，我还是一样。他们就找了他们的神师来给我复仇，因为觉得这个修士他一定要这个他这样的是不行啊，给我祈祷，祈祷了也是一样的。那这神师就跟我讲：“修士，你要说一语，你要开口说一语。”我是说一语，我要说什么？你就说我说什么？说一语，一语是怎么说的？啊，因为是这样的，他就啪啪，他就打啪啪，就两下，这样的过去再回来。以后呢，我就觉得哦，这个。我们要勉强天主要给我这个意义，我没有意义，我要勉强天主给我一个意义吗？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号。所以我是对不起，我没有反对这个的祈祷的方法，但是我觉得这祈祷方法不适合我，所以我还是接纳。如果有人用这样的方法祈祷，我在大平林做本堂的时候有团体来用这里，我说可以，你们可以用，他们邀请我，我说对不起，这个祈祷方式不适合我，适合你们，你们可以去做，也为我们教堂祈祷。好，我们回到今天的福音。在今天的福音是有四个人把瘫痪者带到耶稣跟前，他们没办法从门口进去，他们只能从屋顶上面挖开的那个屋顶，以后呢把耶稣把那个病人追下去，再到耶稣的眼前，耶稣面前，
那耶稣就治好了他问的在场的心灵蠢惰的这些经士们，哪一个比较容易？要告诉他说你的罪赦了，或是把你的船带走。当然有 很多的不同的想法，是哪一个比较容易？可能有人就说啊，我们就把那个把 第二句话就拿起你的船走吧，这个是比较容易。但是万一那时候如果他真的是没办法把船带走的话，那耶稣也应该 就是他就没有面子。比较容易就说你的罪赦了，没有人知道他的罪真的是赦了或是没，因为我们看不见。但是这两个为我们为犹太人来说通通一样的是不容易，只有天主有能力这样做。好，奇迹就发生了，奇迹发生了。那这个奇迹的发生，我们说这个奇迹在我们的生活上，我们也常常提到这个奇迹。有的时候我们就告诉人说你要多祈祷，你要多祈祷，你祈祷了以后呢，奇迹就会发生的。那你要收，你要多受灾，你要多刻苦，奇迹才可以才会发生的。看起来好像是奇迹是因为我们人所做的结果，我们付出了多少我们才得到多少，好像是天主是跟一般的神明一样。早期很多很多的神明，他们给了这个神明什么什么什么东西讨好他的心以后呢，他就允许他们所祈求的。更多的他们要这些神明要闻到这个血的味道，可能是人的血，他们才被讨好，以后呢就允许他们的祈求。或是他们要念一些的什么咒语啊，那以后呢这个这些的神明才允许奇迹发生的。这个是的确是宗教的生活，但是这不是福音，这个不是好消息。我们的好消息是在哪里？奇迹是完完全全是从天主，天主主动的给我们的奇迹，天主的怜悯，他看到了我们的需要，他动了怜悯的心，他就行在我们身上行这样的奇迹。那我们的信德是因为看到了这些的奇迹发生在我们的那个生活上，我们看到了，我们的回应就是相信天主，接纳天主，而不是说我们的信德是奇迹的条件。这个是我之前可能是说我们的那个信德是奇迹的条件，但是后来我就想一想，这个应该不是，不是我们念了多少的经讨好天主的心，天主才动他的怜悯的心，不是，完完全全是因为天主是怜悯我们的天主，天主是爱我们的天主，天主无法忍受看到我们在痛苦中过我们的生活，所以他就行这样的奇迹。我们要做的就是我们说那个什么，完完全全的托付于天主，天主这是我的情况，愿你的旨意发生在我身上，愿你最好的安排发生。那这个就是我们态度应该是在这里，所以这个也是没错，这个也是那个信德的部分。我们的信德就是把我们的一切托付于天主的手中，把求天主以他的仁慈，以他的怜悯，以他的爱，在我们生活上实行他的奇迹。现在让我们把今天的祈祷的意向一起奉献于天主。天主，我们把今天的全部生命奉献给你，请你指导我们的思想和言行，使一切都增加你的光荣，帮助福音的传播。天主，愿你以圣宠充满我们的心灵，使我们今天的举止皆以你的旨意为准绳。求你帮助我们全心全灵全意全力效爱你。我们决意把个人今天的一切苦乐成败奉献给你，并愿把世界各地所举行的弥撒呈现给你，
为光荣你的圣名，并为拯救世人。我们要效法圣母玛利亚及诸圣人圣女的榜样，终身侍奉你。天主，请以你的宠爱沐浴我们的身心，也求你施恩于我们的父母家人亲友，施恩于教会首长、国家领袖及各级政府官员，使他们依照你的旨意为众人服务。全能永生的天主，求你配赐我们圣神的恩宠，求你把分施基恩的安慰者圣神倾注于我们及一切信友的心中，求赐我们敬畏及孝爱之神。阿们。求赐我们聪明及刚毅之神。阿们。求赐我们超见及明达之神。阿们。求赐我们最高的上智之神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。阿们。请大家祈祷。天主，求你使一切信仰你的人卷起成见，扫除障碍，使基督的信仰在各处蓬勃发展。求你使一切基督徒走向同一步伐，并使尚未蒙受福音的广大人民获得你的真理及生命。我们把一切伤心人的意愿和希望交托在你手中，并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为他们祈祷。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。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阿们。愿主与你们同在，与你的心灵同在。愿全能的天主、圣父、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。我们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礼程，你们去传报福音吧。感谢天主。愿神若愿同人无限心希望，就有爱心今日大道上，借物昨日坐在昨日为一礼，那回忆已成过去，趁今日培养着生命的花朵，随着今日充满希望，让人生追送着生命的芬芳，却要把握住今日，聆听主正在此刻呼唤着你，今日正是约翰的时刻，切勿爱为我们伤害为恨你，害怕是人生出现，生命的芬芳，却要